大家好，我是林德燕。现在录影时间是礼拜五早上的9:58。好，加权指数跌89点，今天一开盘就跌了190点，好，很快的，现在已经回来了。反而量间目前已经有453亿，预估量1248亿。哦，今天量反而有出来哦。今天这个盘是很重要盘哦。啊，这个今天这个盘是很重要盘哦。那我来跟大家解说一下哦。以买卖量来说，买跟卖是相同的，因为一买一卖才会成交，懂我意思没？所以一般来说，买卖它看的是你的挂单，买方积极还是卖方积极。一般如果是下跌的行情，买方定点等着接，卖方市价认赔杀，所以变成买方被动，卖方主动，成交往下，那这个就叫卖压出来。那今天行情一开盘就是直接开低拉上来量出来，所以今天是怎么样？很多人看到昨天美国的下跌，然后吓到之后开盘就杀出去了。那其实融资减少了800亿，该断头都断头了，那还会有杀出来？一定是前两天买进的吓到杀出来，就一杀出来之后，今天开低马上就上来了。所以可见的今天是卖方一开始定点卖。买方主动市价追上来，所以今天这个盘是开低买盘进场的行情。今天正好下来落第二只脚，啊，利用美国股市跌回来落第二只脚，这是一个好机会。啊，今天下来落第二只脚，这是好机会，尤其目前指标在低档，所以今天早盘打下来之后，你要赶快勇于进场才可以哦。好，我们现在看一下国际股市的部分。昨天美国股市跌327点，最多的时候跌了400多点。那因为美国跟沙特阿拉伯可能有点紧张，因为沙特阿拉伯把美国邮报的把华尔街邮报的一个记者处分了，那引起美国的不开心。那其实那个人本身来讲也是沙特阿拉伯他们的老百姓啊，他们的国民啊，只是经常在揭露一些皇室里面的丑闻，所以本来就犯众怒了。当然这也是题外话啦。可是人家如果要处分自己的老百姓，你也没话说嘛，对不对？那昨天影响美国股市跌的一个很大原因是什么？因为昨天美国联准会公布上个月的会议记录。9月份的会议记录，那会议记录里面谈到，12月份我会再升息，而且明年还会再升息3次，所以这样的消息让昨天银行股很弱，那盘整个跌下来，那把美国股市给压了回来，那同时科技股也被压回来，这是昨天美国股市跌的一个原因。可是这个行情本来就是这个样子。某可能讲安尼有结束了啦，不可能这样就结束了，所以反复打底是正常的。美国股市昨天的跌幅只是把这一根棒子吃掉一些而已，这根红棒吃掉一些而已，所以尤其指标在低档区，所以美国股市也会落第二只脚再上去，大家不用那么恐慌，不用你看到跌，就好像什么天灾人祸，无法严重啦。纳斯达克也是一样，这个都是下来落第二只脚。都是正常的一个情况，反复打底，这是避免不了的哈，因为之前太过度的恐慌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今天澳洲跌0.3%，南韩跌0.5%，日本才跌1%而已。那大陆股市刚开盘，虽然说昨天破底，今天跌势守稳，所以台北股市一开盘跌到190点，这太离谱了，这代表投资人惊到，本来。信心都一直还没恢复，一看到人家跌，吓得杀股票，所以今天开低是一个很好承接的时机。我在等落第二只脚，你知道今天一开低，我马上通知我的会员，国巨390下去买，一开盘我一开低之后，我就通知390等，最低389。今天6488环球金一开低之后，我通知我会员248到245元之间都买。现在开始上来了，包含2049上银，今天开到200块钱以下，这个都是好机会。2408南亚科，今天一开低下来之后，通知会员40块附近都买，很快就回平盘了，很快就回平盘了。
所以今天下来落第二只脚，很多好的股票下来都是好时机，千万不要去错过哈，千万不要去错过。这个行情会下来让你落第二只脚捡便宜货，那是很难得的啊，我们也没料到说竟然会有那么好的时机点。那既然来了，你就要敢做，不要乱买，跟我一起来锁定，啊，跟我一起来锁定。业绩大好，股价经过大跌之后，法人还维持高持股的，啊，而且没有卖的，这个都是会未来优先上来做账行情的个股。我们现在全力在锁定这些股票。593今天是最好的买进时机点，今天是最好买进时机点，好，自己务必要掌握。那如果不知道该买或者会怕的，欢迎加入我们行列啊，在最好时机点我不会让你错过，加油，我们下午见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